是啊，做凡人有哭有笑，有喜有悲，确实比做神仙有意思多了。凡人啊，一生还是太短暂了。转眼便是生死百年，红尘浮华，尘归尘，土归土，有什么好留恋的呀？的确，凡尘一世，不过是过眼云烟。流星。小仙曾听闻，若是灵魂逝去，便会化作一颗星辰，也不知道哪一颗是他。做凡人，终究寿命还是太短暂了。做神仙好，至少可以和所爱之人相伴千年吧。月光一点是你铺垫着情绪柔软，陆长空存在过，雾气一定是你浸透我情绪，只要有人记得就不算消失，说不清矛盾心情，却渴望我能珍藏或者删去，你只是在途径，心跟着起涟漪，好神奇。想问谁有独爱的秘籍，好让我闭上眼睛就可以去飞行，飞过你瞬间。你看那颗星，最亮的那颗，你知道那是什么星吗？什么星啊？是战星，是你。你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特别明亮。我再次想你，更为